就是这是这个头就很晕，第二就是记忆力大幅度下降。第二就是头上好像就是扣了一个钢盔似的，发紧。早上一起来就这个样，早上一起来就这样。中午我有时候偶尔去睡一个午觉，睡完了以后也没有多大的缓解，到下午就非常疲劳，非常疲劳啊。我感觉到这个就是眼睛发涩，这个眼睛发涩，它经常还分泌一些很粘稠的东西，这个然后呢，我这个方位感明显的不如以前。你比如说过去我倒车，我开了20年车了。我应该开车过去水平很高的，现在我倒车总是倒歪倒斜，我有时候我想调，我都没有这个方位感，我不知道该往哪往左调还是往右调，有时候就有这种没有这种分析能力了，反应慢，讲话就想好的思路一会儿就断了，突然断了。昨天是前天我看到他太太。也在接发台，对，他现在动作很慢，像个老人，有老态了，就是我呢，就是其实我就2个想法，第一个就是自己现在身上的这种不舒服的感能够缓解，能够消除；第二呢，实际上我最大的想法就是我很大的担心会不会中风，这本身就是脑梗现象会不会脑梗？就是因为我要提前预防这个问题，因为我像我有这种胖矮是吧？血脂以前也比较高，而且呢，我在7、8年前还查出过，这个叫做椎动脉狭窄，这个右侧的血流很慢，诗现在也不写了，对，诗不写了，所以过去写诗写了很现在你比如说。这个陈晓同志那么漂亮，我想赞美她，我想不出词儿了，我想半天想不出词儿。我肠胃可能有问题啊，跟这个关系不大，因为是肠胃的胃动力不足口气重，口气特别重。我这个右眼，我大概也是在5、6年前我去做了个检查，说是黄斑前膜，说这个里面就类似白内障那个东西，但是白内障长在哪里呢？长在黄斑的前面。所以你们老感觉里面有个东西似的，有一种障碍感觉，有右眼很不舒服，他说要做手术，但是我不相信他这种手术，要把眼睛打开，再把那个膜给摘掉。但是我想这个膜是怎么来的，是吧？他应该就可以怎么走，是有这个可能性的。焦虑，他已经是什么事情都看得很大，对。他看什么都看得很悲观。这个刘医生，这本身就是病，这已经是病。我觉得以前我很多快乐，我现在很少。他快乐不了，没办法。我闺女从上海回来了，我也不是那么高兴。对，他快乐不了。以前我要是写了一个好作品，我是很开心的，但是我会很开心，很快就结束了。以前我说发表了一篇文章，我会高兴好几天甚至1个礼拜。你看现在这次7月份的时候。现在我觉得我发了9首是4个版本，那么大规模，而且发的头条，我也没开心，我觉得没什么好开心的。1个礼拜以后，你们再看看我的形象，我相信因为我这个半年时间，说实在，我一直在看那个刘医生的病人，我是对刘医生深信不疑，我觉得一定能改变我这种状态。感觉我的鼻子突然通了，对，眼睛也出来了一些润滑对，润滑了，是不是？需要再处理一下。对，处理一下。很奇怪。脑子也没这么，对吧？对，脑子没那么重的那个铁帽子。没有了，对吗？不是没有那么重，是没有了。对吗？对。Yes。没有了。对。很奇怪，就是我的鼻子突然通了。就是里面分出好多一些东西出来，对，好像这些颗粒一样的，对，眼睛这样。你再拿手机看一眼手机，你感觉清晰吗？对，我看个文件看看哈，我打开文件看看。
对，清楚了。嗯哼，是这个小字儿，我以前这个小字儿吧，哎，还真是看不着。我以前我就需要摘点眼镜，这样看。哎，你看这么远我就能看清楚。嗯，我以前这个文件打开以后吧，你看我这么远都能看到这个小字儿。我一般以前都是把它变大再看。啊，对，你看15%，你看这个数字我都能看清楚啊。记忆，我以前拿这么远能看得见。15分钟的治疗。你看这个我不戴眼镜，我这么远我能看清楚了。我在1300度的眼睛。哇！右眼我没觉得那么有三压感了。对。面色有什么变化没有啊？对。精神，他们都说，哎呀，真是不错，精神了哈。对啊。今天早上啊，我夫人说你昨天晚上没打呼噜啊。对了。她说我昨天晚上没打呼噜。对了。我就觉得很奇怪，昨天我在做的时候，我的鼻子就该往下淌鼻涕，淌鼻涕了，就通窍了。对。就通窍了。七窍。那个过去吧，耳朵都做了。啊，耳朵做了。连耳朵都做了。我过去我媳妇吧，睡到半夜都会跑。受不了。昨天没跑。说你，我说真的没打呼噜，我问他，我说是，他说你看我昨天不是没跑吗？对，真是不打呼噜了。很好。今天呼吸是很通畅。呼吸很通畅。呼吸很通畅。就是头呢，早上起来没那么晕了。没那么晕了。有减轻的，这个很明确的啊。有减轻。对。没那么困倦了。对吧？人比较精神。对。你看今天是下午，已经是4点多了。我今天下午正常的话，你到这个时间，我看你就发处理了很多事儿。很好。刚才我下去交费。怎么刷卡什么的，我头脑也很清楚。对不对？清晰了啊。以前经常操作手机上的事，经常弄得糊里糊涂的啊。对，忘了，集中不了那个，对吧？对，今天去机场汇报工作嘛。今天开大会，开党委会。我专门汇报我的事，汇报得很好哈。今天汇报得很好啊，领导很满意啊。我汇报了一个整个就是过程中间，我过去老忘事，忘了数字。忘了名字。今天没有。我今天刚才收费的人，我都跟他说了，我说你看看我有什么变化他一看你今天很高兴啊。这个人也高兴，哎，对，这个很重要。对，我做以后人会高兴的。是。你回到家里没那么烦躁。对，没那么烦躁。睡得很好，这个太好了，刘医生，我太感谢你了。这个鼻子通了，今天是特别通畅。按理说今天天气不好，空气质量也不好。对。这个我呢，过去认为我是过敏性鼻炎。我不知道是怎么得的啊。这个以前也很好，但是就这2年，就开始老是分泌一些粘液，在里面结成块。结成块以后，还有小疙瘩，它就刺激鼻子。对。你知道我最尴尬是什么时候吧？就是我们一块吃饭这是一个很好很正规的一个宴会哈。对。吃饭吃着，突然一个什么有味道的东西就刺激，加强了这个刺激，加上那个鼻子里面有那些东西堵的就开始打喷嚏。一个喷嚏一个喷嚏，一个喷嚏。吃饭的时候打喷嚏是非常不礼貌。对。哎呀，我无地自容。今天我跟你都没在一块儿。我在找他。结果他在打喷嚏，他在擦鼻涕。我现在就看到，哎呀，以前我就那个形象。是。我今天没有了。对。今天我一天一个喷嚏没打。对，非常好。鼻子已经很通畅了。这是今天一个新的成果。我先把这个喜报给你啊。行。2等奖不容易啊。那当然了。青岛那么多作家，是吧？省级以上的刊物有6个。青岛文联的这个。青岛文联是一个，它是一个副厅级的一个单位政府发了奖。政府发了奖，它不是民间的奖。我给他治疗完了以后，他是井喷一样。哎呦，我哪天我等那个吧。等我把我那摞资料拿过来给他看看。7月份以后的，变成了多产的诗人啊！历史最好成绩。那历史上最好成绩。这是最好成绩。我给你治疗前呢，已经写不了东西了。对，写不了东西。肾确实也长期以来我就有这个早晨起来，那个时候青年，咱们医院就是头就箍得很紧，发麻。
就是头皮发麻，然后就是到了下午就是意识很模糊，就是没有记忆，然后晕晕乎乎的，那个我后来我就找刘医生去看看，我这个问题能不能解决哈？我想从大概是8月份开始扎的是吧？对，8月初开始。一共做了应该有个10来次。10来次。就是呼噜就基本上没有，后来现在稍微喝了酒有一点点，也就是很累的时候。但好多了。再一个我就是过去就刚那段时间吧，我就是叫提笔忘字儿，脑子没东西。我写文章嘛，以前一直写，我今年还搞了个签约作，去年搞了签约作家。我想这个任务怎么完成，我愁的。签约作家。后来以后就是这个做完针灸以后。我觉得就脑子清楚了，清楚了，你逻辑思维啊，不一样思维，逻辑思维、形象思维就马上就清晰了。我下半年哈，你看，我觉得我这个下半年真是历史最高峰啊！我今天写了30多首诗，记录了下半年，都发出全涌，现在是。都发出来，到年底那个文年还给我评了20点，给奖励了，给奖金了啊！你这以前的牙人都那个上面井喷了，他脑子不好使。对，那会儿记不住，没有想象空间了。那会儿就这种，我觉得这个人啊，他还是需要，你看见好像没有病你也不知道是什么回事。算是亚健康对，你不知道怎么回事。比亚健康但是昏昏沉沉是大病，昏昏沉沉是大病。再一个是不疲劳了，以前就是到下面这个时候是觉得上了年纪了哈，后来那个时候我就身体真的很清爽，就身轻体健，是吧？对，前后变化很大，完全看着相貌也是红光满面的，不像以前的那个眼睛都发直的。对，眼睛发呆呀，就眼睛有光泽，就很多人见我的第一面就说，你这个说你眼睛有神了，年轻了，说眼睛有神了。治疗完了以后，是，不错，院长。我这个变化是，非常好，会有形了。就是你站起来的直了，对，背部有形了。其实以前人就有个大水桶似的，就大水说你现在有形了，就是你该凸出来，你有一个分界线了。我开始是做脑供血不足嘛，还有帮我说肾是生命之本。后面最后那个阶段吧，你是在肾对，我这也不好。所以他说我是他的救命之恩。对，说是肾功能还是什么好。过去你说你不等到你这个犯病，你哪会去治？对。但是你通过这一保健以后，我觉得真是不一样，不一样的。很多像这个年龄的夫妻生活都没了。对吧？有改变。但是他的完全不同。我刚才不是跟你说嘛，说你嫂子也很高兴。很高兴。太有意思，真是以前我没想这些事儿后来这个有人说，这个肾是生命之本其实它涉及了各个方面，你包括精神气什么精气神都全方位的能力都增强。挺好。对。我现在还在和卫生部。他也相信我，所以来做的系统治疗。我们想把他的成果把它能够推出去。这一摞呢，这是去年1年就是在中药刊物上面，说中药刊物就是省级以上的刊物上面，这个发表的一些著作还有作品不是作品对，这一本是这个年选散文诗的年选，这个呢，这个是年初的，对，这个天津诗人这个也是年初的，剩下的都是。8月份以后治疗完以后，你说治疗以后，这个绿风呢是2个月出一期，2个月出一期这是在全国是排在前5位的这是第6期第6期OK 2021，这个是时代文学山东省文联的，这也是2个月出一期这也是在这个第6期参加时代文学参加重刊这是有个60、70年历史的一个刊物了是武汉的它是湖北省文联的一个刊物这个
这是在12月份。12月份这作品去年吧，作品肯定是12月份之前写的，对对对，也就是做完治疗以后写的。对对对，这这完以后，对8月份治疗完的好像是。这鸭绿江去年，这是啊鸭绿江这是辽宁的，辽宁省文联的这个我很熟辽宁省文联的，这也是第12期的，那作品也是在12月份之前写的哈。哎，在这上头你也有登哈，在辽宁那边你也有登。对，他这个在全国有影响。啊，对对对，全国是影响啊，青岛文学这是本地的，这个共发了头题发头题就是在一个栏目里面发头题呢，那都是说比较好的比较好的这个，而且共发了9组142142到146，发了4个版，4个版，发了4个页码很好，发了4个页码好这是山东文学第11期，山东文学，这是我们的本省的对本省的本省的这发了2个页码李全，这里可以看到哈，这个142李全，100年之情诗这个非常好这就是我去年这拜托刘医师给我妙手回春以后完全诗兴大发这个是这个井喷式的了哈，感谢，是这个头脑就很清醒了，记忆力也好了，想象丰富了，对，能够集中精力的，对，能够集中精力，然后展开那种想象，因为你写作是需要灵感的。就是说这个，因为这是一个，他需要写诗，他和写小说散文不一样，对，要有感觉，对，要有感觉。如果很难受的时候，你是不会有这个创作的感觉的，是，或者很累的时候，对，是不会有这种感觉，只有你感觉到身体舒服了，空灵了，对，你才能非常好。感谢，应该。